股好烫啊！我在这里啦！啊，你干嘛爬那么高的地方去？那你也爬上来呀！哎，要挟我，你背这块干嘛？你懂啥？这可是个好东西呀！我们是来找猫的耶。先回去再说啦。哥，你先做饭吧，我再出去找看看。不必啦，他应该是追母猫去了。追母猫？对呀，完事就自己回来啦。都怪你不把它绑好。咦，咪咪，原来你藏在这里哦，害我们找半天。对哦，我咋没想到，天气冷了，猫就喜欢藏温暖的地方。这么脏，我去给你洗洗吧。哎呀，哎呀，脏的要死你！不可以跑！我的天，你都洗不起来哦，喵喵。怎么啦？哥，你又在做什么啊？给猫做一个柴火加热烘干机呀！啊，骗我！不会把它给烤熟了吧？世上独一无二，你就等着瞧吧。乖，乖啊，好乖哈！很乖哈！哥，还是给它配只母猫吧，这样它就不会乱跑啦。嘿，你的头啦！你咋不先想想自己的终身大事啊？相亲那么尴尬，我都有阴影了，才不要呢。那这样，你直接用这个信誉自己看自己聊啊。这上面特别多我们附近的单身帅哥美女，性格好，模样好，人品也信得过。关键大家都是真心想找对象的，聊天都很热情主动。你看，一上线就有帅哥主动跟你打招呼，喜欢哪个就能直接语音视频了。这网上看不见摸不着的，能靠谱吗？你放心，信誉上照片资料都是有真人认证过的，长啥样、干啥工作都看得清清楚楚。我就在信誉上认识了个我们本地女孩，还说好了要来我们家玩呢。真的呀？你怎么又快我一步？那我可得抓紧了。那你自己在左下角下载一个就行啊，单身帅哥都在里面等着你呢。哥，你这是要出去摆地摊吗？都被你说的没档次了，现在温度刚刚好，把猫给我。啊，够80度，你给我烧那么旺干嘛？我不知道啊，没事吧？还好没事。